边建起一个村，于是变成了海边的布达拉宫。北港村沿着丘陵起伏，或有牛羊成群，碧海蓝天间平潭便有了他的阿勒泰。风吹草低时遇见一个姑娘，她面朝大海，而我心里春暖花开。去往北港村，我可以在海边公路风驰电掣，而在村里我可以慢慢慢慢地穿梭在这石头城。在这卖着海的馈赠，海螺里听海声，小珍珠装饰着我的梦，而你最后会跟谁回家。海堤伸向远处，筑起了小船的港湾，我迎风又黑了好几个度。我喜欢梯田和海的组合，一个是生命，一个是自由。我是青木，和我一起旅行读风景。